经文23篇，诗篇96篇。着对上主唱新的歌，全地拢着对上主唱歌，着对上主唱歌，称赞伊的名，着日日宣布伊拯救的好消息，着对万国宣扬伊的荣耀，着对万民讲起伊伟大的作为。因为上主至大，应该受极大的称赞。伊比所有神明应该搁较受敬畏，因为外邦的神明不过是偶像，毋过上主创造这个天，尊贵甲威严包围伊，权能甲荣光充满伊的圣所。地上万民拢着称赞上主，着将荣耀甲权能归互伊，着将上主应得的荣耀归互伊，着带祭物进入伊的殿内。着穿圣洁做礼服，敬拜上主，全地着伫伊面前行行皮皮喘，着对万国宣布上主做王，世界坚固袂动摇。伊要用公义审判万民，天着欢喜，地着快乐，海甲迄内面的活物拢着出大声，田园甲其中所有的拢着快乐。树林内的树木，拢要伫伊面前欢喜唱歌。上主得来啦！伊要来审判普天下，伊要用公义审判世界，伊要用信实审判万民。